有一位美女律师，律师证掉了，他呢就是要到派出所去领，结果派出所的警员就叫他按指纹了。那个美女律师当然他很生气，问他说你有什么规定说我领东西一定要按指纹？他说你如果不要的话，你就等我在这里找到规定。那各位呢，可不可以随便采取人家的这个指纹？看起来是小小的一件事情，这里面它影响非常重大，可以说是整个法律的一个灵魂。他的笑在笑说，我终于可以自己做主了，我自由了，我可以呼吸到自由的空气，这个就是人本主义的兴起。我们所有的民法都建立在人格权的一个保障上面，回到人性尊严的这个部分，它是法律的生命，也是所有宪法的基础。好，各位同学呢，我们最近呢、看到一个小小的新闻，但是这个很影响很大。有一位美女律师，她律师证掉了，要被人家捡到派出所去。那她呢，就是要到派出所去领，结果派出所的警员哈、就叫她按指纹了，按指纹。那一般来讲，这个按指纹，我们受过这个法律训练的，他就不想按指纹。他觉得说，这个按指纹一般呢，就是犯罪的人才要被按指纹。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男生要当兵哈、才按指纹。那各位呢，可不可以随便采取人家的这个指纹？如果法律上规定，你可不可以随便采取人家的指纹？各位，这个指纹哈、是特种个资呢。那像基因一样，就是识别性很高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也有这样的一个争议，就是说动不动呢，我们警察啦等等呢，就是把人家按指纹，那个美女律师当然她很生气啊，她说，我又不是什么犯罪，我又不是什么要当兵或什么，你怎么可以叫我按指纹？所以她就说，我不要按，然后才问他说，你有什么规定说我领东西一定要按指纹？我们学的训练是签名盖章。那就可以了，你为什么要叫我按指纹？他说你如果不要的话，你就在这里呢等我找到规定。那我现在回去上班，我还要忙着开庭，我等你警文找到规定，你要慢慢找。所以这不得已他按了那个指纹，然后回去越想越气呢，就跟那个警察局的督察室就投诉。他投诉了以后呢，那个督察室就出来道歉，因为警察局他们规定是说签名盖章，然后也没有说按指纹，三个都可以啊。基层的警员呢就不懂得这一件事情，所以警察局出来道歉。各位，这看起来是小小的一件事情，但是呢，这里面呢、它影响非常重大了，因为它是可以说是整个法律的一个灵魂在这个地方。我们呢，在民法的第三条，它是说呢，文书要写成这个文书呢，你可以不必自写。好，不必自己写，叫别人写或是打字啦等等，现在可能叫 AI 写都可以。但是呢，你写的时候总是你要自己签名，所以他民法的第一项有做成这个文书的不必自己写，但要签名。他第二项才来规定说盖章齁、盖章跟签名有同一之效力。那他第三项才写说呢，如果你按指纹识字或记号的话，需要两个什么，需要两个见证人，他是这样规定的。很多人念法律那无所谓，就是这样念过了。但是为什么念法律的人呢，特别对这个案子文呢，他或许只有懂得说，这个案子文的话，这个好像只有犯罪，这样好像你把我当贼在看，所以他是这样的心情的反弹。那其实他背后的这个部分，我们简单讲，就是说签名是对你最大的尊重，对你人最大的尊重，以你为本，你自己写的，这是对你最大的尊重。盖章是已经把你物化了。所以呢，余光中有一首诗啊，他说，石头啊石头，你是什么东西，让人活着的时候要问石头去认人，也就是要认章不认人了，死掉以后要问石头去找鬼了。就是说我们没有想这个人为社会留下什么可以值得怀念的，我们对我们祖先的怀念，如果他有留下比较多的钱，或是怀念多一点，如果没有留下很多的钱的话，我们找祖先是去用墓碑找人啊。所以他才会说，石头啊石头，你是什么东西呢，要在活着的时候呢用石头来认人，死掉以后呢要问石头去找鬼。
所以各位呢，我们这个社会很多都是认赃不认人。那所以有一次呢，我到那个邮局，那邮局跟我已经往来很久了，在我们法院的邮局。那我要去领这个钱呢，邮局的人他说他要考升等考试，就跟他开玩笑，我说：“哎呀，我要领钱。”他说：“哎呀，你的存折在这里啊，你的印章呢？”我说：“我没有带，我要签名。”他说：“哎呀，不行了，根据我们的规定呢，就是不能签名。”那我说：“你们这个银行或邮局怎么都不能签名呢？”他说：“哎，你签名我又不知道是不是你本人签的，所以我们就只认章。”那我说：“为了证明我有来，你影印机借我一下，我按一下表示我有来好不好？影印机我把我的脸印给你这样子。”他说：“哎呀，你陈法官，你不要跟我开玩笑啦，我们这边的规定就是这样。”所以各位呢，在中国这个社会里面，我夺得天下干嘛要夺得玉玺？玉玺重新磕一磕不就可以了吗？你有所谓正统的那个观念，那所以各位呢，在争夺玉玺有什么关系？我握有人民土地才是重要嘛。我们的银行里面也是这样，常常就认赃不认人。我们去银行开户的时候呢，以前都只能说留下印件啊，拿这个印件啊，拿这个簿子啊，我们法律上说你是准占有人，他就有跟你弄合约咯，说如果有人拿你的存折印章来，我会让他领钱，这是一种方便。但是他又讲说，如果这个印章是被人家伪刻，必须我肉眼能够辨识，肉眼不能辨识他伪造的话，我钱给了他，那我银行不负责任。那法院就后来就讲说，你们肉眼都那么差，常常不能辨识，那怎么可以这样子呢？所以我们是说，你是不是以善良管理人，一般的人都看得出来，所以你看不出来，用善良管理人的这个部分来做这样的评断，所以这样的一个特约是不 OK。 那各位，现在银行有一点进步啦，你开户的时候有时候你会留印件，它也可以让你留签名，在西方的世界里面几乎都是签名啦。为什么会这个样子？如果是按指纹，就是拿你身上不可分离的东西，指纹是你身上不可分离的东西，你写的字讲的话我都不信了，你就是个物，你是个物，所以要两个见证人来看到这个物。其实盖章或按指纹呢，是把你物化了，把你物化。以前我们的内政部就讲说，身份证呢要按指纹，结果我们国家的人权委员会认为说按指纹是不可以的。他讲说按指纹身份证才不会被伪造啊，现在诈骗那么多，好多身份证都伪造，我们为什么还是不愿意？而且大法官也解释，身份证按指纹是违宪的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把人给物化了。所以科技始终来自于人性，这个人性不可以把它物化。身份证不能按指纹就可以从这里看得到，这个就是警察的基本素养，还有所有人民的素养就不够。为什么我们的身份证或人民不可以随便借给人家？各位，我们万物皆可借，信用卡也可以借给人家，身份证也可以借给人家，什么都可以借给人家。各位，甚至于我们选票为什么不能够买卖？选票买卖并不是代表他给我买票，将来他就会去捞回来，不是这样子。各位，选票不能买卖，不能有对价，那是因为什么？因为它是属于人格的一部分，选举罢免创制互决天赋人权，这是人格的一部分，人格不能买卖啊。各位呢，器官可不可以买卖？器官也不能买卖，我们只能捐血，不能卖血啊。器官的买卖就是把人给物化了，所以使人为奴隶罪就是把人给物化，这个是国际公法上的一个罪了。那呢，我就要讲这样的一个故事给各位听了。有一次法国的拿破仑的这个大展到我们高雄美术馆来展览，那其中有一幅画就是拿破仑，他穿戴得很整齐，皇帝的衣服，他脚下就散落着珠宝，这个权杖已经倾颓。那他的这个身边呢，有一个老人，他的脚下有一把亮晃晃的镰刀，镰刀的后面是夕阳西下，剩下一抹残红。
那这个老人呢，就拿着一个橄榄枝的桂冠，在为这个拿破仑加冕呐、啊。拿破仑手上呢，他是拿着一块木板，一支笔在那里写字。这一幅画是什么？这一幅画代表的是拿破仑，他讲说呢，我虽然当到了皇帝，我的权力、我的财富，甚至于我的生命呢，都会被这个老人拿这一把镰刀收割走。这个老人呢，就是希腊神话里面的时间老人，是不是这样啊？我们的生命、我们的权力、我们的财富，可能时间一过了，你全部都是转头成空吗？都会被收割走。但是这个老人现在在为我加冕的，是我手上正在写的这个木板。各位，这一块木板呢，就是法国民法。这个法国的民法，拿破仑在打仗的时候，带着100多位的学者开始去写这个法律。它是第一部以人为本质的法律，以人为本质的写下来的这个法律。那么各位呢，在西方的历史，尤其是欧洲以前呐、啊，人呢，根本就像动物一样可以被买卖。到罗马竞技场上，你是大将军也是要跟野兽搏斗。当初没有所谓的人，到了神出现了以后，我们都是神的附庸了，我们都是神的子弟。所以英法百年战争、十字军东征可以打这么久，所有的人死掉了都没有关系，我为神而奉献，我死了我去见神。现在回教的战争里面也是这样子啊，他们对死都没有什么感觉的，因为我是奉献给神嘛。这个欧洲的历史在15世纪末就是受到一只老鼠的影响，那个就是鼠疫，世纪的黑死病。我呢在那边拜神拜神，一个城一个城的死掉。如果我今天呢在这里跟你们上课啦，3天后你都会死掉了，你还要在这里听课吗？不可能嘛，你一定能吃能喝的，你赶快吃赶快喝。各位，在欧洲当时的话，世纪黑死病鼠疫的时候也是这样，大家想说我再拜也没有用啊，反正很快就死掉了，所以大家就享乐啊，享乐主义兴起。那么享乐主义兴起的时候，大家觉得说吼、哦、为自己还不错嘞，哦，为自己还蛮爽的，这样还不错。所以各位呢，慢慢慢慢的呢，大家就觉得说我是应该以自己自我来思想这一件事情。这样的思潮一直累积一直累积，我们从画里面就可以看到这人类的历史进展。以前都是画希腊的神话，慢慢的就画天使啦、啊、等等，到了后来的话呢，慢慢可以画田园自然风景，后来就可以画社会写实，到最后最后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进入了佛罗伦斯的文艺复兴 Office 家族，开始呢文艺复兴。各位，这里面最代表的一幅画，就是全世界最有名的遗产，就是蒙娜丽莎的微笑。这是达文西啊、哦，这个天才带在身边画了10几年。他在笑什么呢？哎，他的笑呢，他有时代的意义。为什么他是人类的瑰宝？因为他是人类历史的 milestone 里程碑。这一幅画是人类从神的附庸能够跨到自己以人作为本质，这个就是以人为本的思想，人本主义兴起。这一幅蒙娜丽莎的微笑是告诉我们说，来到了这个时代，她在笑什么？她画的是一个女人，而这个女人在笑，这种笑呢，或许就是长期在婚姻里面不幸福的女生，她经过了很长的一段努力，终于他获得了自由，获得了可以自己做主的那个微笑。所以各位，他的笑在笑说，我终于可以自己做主了，我自由了，我可以呼吸到自由的空气了。这个就是人本主义的兴起，几百年来我们就受这样的影响。所以现代的这个法律呢，从法国民法传到日本，然后日本人帮我们写了中国的6部法律，现在才做6法全书。那么这个从西方开始跟我们东方产生了连结，
从东方呢，在万历十五年的这个书里面就有讲，以前是以人为治，西方呢以数字开始进行管理，这种时代的一个不一样。所以可以在这个时代的变迁里面呢，我们后来又发展出所谓的人性尊严，我们所有的民法都建立在这个人格权的一个保障上面。所以你自己签了名，你就是要负责任，这个东西你要看过，你不能说我不识字被骗。所以各位呢，我们不论在做什么签名的时候都要看清楚看明白，在这里面有多少的诈骗都是因为盖章所引起的。妈妈叫你们说呢，哎呀，你们这些小孩子，爸爸死掉，这些财产我都会公平分配，你们去把印章跟印鉴证明都拿回来。结果这个妈妈就这个哥哥呢，就偷天换日啦，就把这个通通登记给哥哥男生去了。那么这个女生呢，就用了印鉴证明跟印章送去地政事务所登记，全部都登记哥哥的，这些女生都没有了。那结果我们法律就讲说，你印鉴证明你自己去跟出征机关领的，你也有盖印鉴，这样的一个制度真的很惨。一个偶一上呢，他到银行去存钱，他不过就每次都领个两三万块钱出来花，他里面存了好几百万，结果他被诈骗了，一下子就要把他的存款全部领光，或是他的女儿或儿子带着他去，全部存款都要领光。结果我们这个时候就想说，他有来了，而且印章一盖就把他全部领光了。各位，还有很多人爸爸没有带去，他就拿着存折印章就把他领光了。我们邮局或是我们银行都只认章不认人。那如果说我们建立在人的客户关系上，我们会可以跟这个偶医生说，偶医生，你到底是不是真的要这样子？所以我们对老人的一个保障还有这样的一个制度确实是不足的，因为我们没有在探求人与人之间的关系，我们就只探求形式上的问题，才会造成如今现在这么多的诈骗横行。各位呢，回到人性尊严的这个部分，它是法律的生命，也是所有宪法的基础。小小的一个签名盖章按指印，它影响的事情非常非常的深远，它是一个人类历史的缩影。所以各位呢，不是说按个指纹这么简单，哎呀，你也怎么样等等，那其实有背后非常深层的人类的一个历史跟本质。那么呢，我们今天先讲到这地方，下一次呢有机会老师呢才来讲说，在签名盖章按指印的时候，那个本票是盖章好还是签名好还是按指纹好，它所衍生出来的在法律上的这个关系呢影响有多重大。那么我们呢尽量要掌握，小心啦，这个文书要你签名的时候呢，你要稍微看一下有什么陷阱，不然的话呢，法律上认为签名了就出于你的自愿了，你就要负责任了，因为你是成年人，你有自由的意识，你签了名就表示你要负责任，你不能事后讲说我不识字，然后我被骗了等等，那这个地方的时候你就很难讲这个以人为本，尊重你本人，那么也确认你本人的意识，这样子的一个情形呢，才是一个法律真正生命的所在啦。那么呢，我们毕竟素养水平不到那个地方，就会产生这个律师跟这个警员的一个落差啦。我从这个小小的故事呢，来说明为什么我们学法律的人在排斥按指纹，而按指纹这一件事情，他不愿意被物化。这个东西是我们法律的生命，是相当重要，所以我们在学法律的时候能够 catch 抓住这个法律的生命跟本质，你呢对法律的了解就别有一番深刻的体悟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先上到这地方，我们下次再见，谢谢。